中国货物经巴基斯坦、中巴经济走廊、阿富汗、印度、阿拉伯联合酋长国、阿拉伯联合王国、土耳其、欧洲国家和非洲国家最快的陆运和海运。我们能处理的，我们全部转移到所有类型的物品，手机和手机配件，男士、女士、童鞋，所有类型的男士、女士包包，男士、女士针织和女士服装，防首饰，电子产品，机械设备，所有类型建筑机械，各类儿童玩具，各类商用车和非商用车，各类重型设备，各类矿产，各类新闻报纸等。最先进的跟踪系统已到位，可以跟踪从收集点到最终目的地的每批货物。我们的责任关税所有税款和完整的文件和货物处理。出口中国最大的出口产品是2020年广播设备前223 B， 计算机前156 B， 集成电路前120 B， 办公机器零件$86.8 B， 和其他不制品$60.7 B。主要出口到美国前438 B， 香港前262 B， 日本前151 B， 德国前112 B 和韩国前110 B， 电话前51 B。中国的出口主要来自广东省$66.2 B， 江苏省$41.9 B， 浙江省$38.1 B， 山东省$31.5 B 和上海省前21 B， 而进口目的地主要是广东省$39.4 B， 北京前39 B， 上海省$30.4 B， 江苏省$21.9 B。和山东省$16.7 B。国家和非洲地区 Virgo 公路和海运货运服务，巴基斯坦卡拉奇 Pakistan Friendship Zindabad and Wansoe